家好，今天打算做一个牛肉面。家人平常都非常爱吃牛肉面，自己在家做的牛肉面干净卫生又好吃。把切好的牛肉冷水下锅，放入葱姜和料酒，煮出血沫。焯过水的牛肉捞出后，一定要用热水洗一遍。洗干净的牛肉给它下锅煸炒一下，这样炖出的牛肉会更香，炒至焦黄。然后放上一勺豆瓣酱，给它炒出红油。炒出红油后，放一点老抽，再放一点生抽，放一点蚝油，还有葱、姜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都把它放进去，然后给它加入热水。我是用高压锅炖，所以我就挪到这个高压锅里头了。再放一点盐，高压锅上气儿煮20分钟就好了。牛肉炖好了，牛肉汤煮好后，咱们把煮好的面条放入碗中，再放入点小青菜，再把牛肉汤浇在面条上。一碗好吃的红烧牛肉面做好了，牛肉软嫩鲜香，面条劲道爽滑，很好吃哟。